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在月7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今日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您知。今日引起正罕见的心肌炎副作用，学生敢要注第2档的 BNT 疫苗咧，但市场表示，搁用2礼拜收集资料讨论了后再来做决定。国军要组成一个 F-16B 的战机队，今仔日有预备演练360度机卡，展现着空军的实力。受到东北季风加水汽影响，雪山主峰今日透早有落头一场雪，玉山和合欢山今透早也落一寡冰雪啊。新闻一开始，咱来关心国内疫情消息。国内伫今仔日无增加任何本土病例出来，不过有5个带病入境。另外，咱国内学生囡仔已经注过头1档 BNT 疫苗啊，不过近日烦恼讲，这注第2档敢会引起正罕见的心肌炎副作用。指挥官陈时中表示，敢要来注第2档，如果要延2礼拜，收集相关的资料进行讨论，才来做决定。国内12岁至17岁青少年伫学校注头1档 BNT 已经超过6礼拜，不过因为接续传出20例心肌炎等副作用的案例，引起外界疑虑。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7日表示，经过专家的讨论了后，会延后2礼拜，才来决定青少年敢是要注第2档。这2个礼拜，我们把现在发生所谓心肌炎的个案，所有的病例跟相关情况，我们把它抓回来，请专家或请我们的防疫医师整体再检讨。今嘛，各国当地病疫苗的注射率，不过嘛，真正传出完整注疫苗了后，搁去画到的案例。根据国内入境检疫系统发现，为8月初6到11月初2，完整注疫苗了后入境确诊的统计，7个排注的疫苗内底，确诊率上悬的是敢若爱注1档的侨生，过来是中国科兴、印度 COVAXIN 甲 AZ 等等，确诊率上低是莫德纳。那这个样本数以我们的确诊数来讲，也是太少，所以它算出来的这些数字互相来比较的时候，我想这个代表性应该都还是待商榷。另外，新增的检疫方案可能会改做7天加7天，也就是每下7天会当登去厝邻居家检疫。不过，都要注过2档新冠疫苗，而且满14天以上。指挥中心讲，疫苗会以 WHO 有核准的紧急使用授权的牌子，甲国产的高端为主，而且嘛包括中国的国药甲科兴。针对它的疫苗种类的，还是会以就世界卫生组织紧急使用清单或我国核准紧急授权使用或是专案制造的这个为主了。因若新冠肺炎用食药啊，嘛有新的进度。曾经上讲，白沙东用食药啊已经完成采购的签约，目前拢总买1万人的药，主要是予轻症的患者来使用。未来轻症的患者有可能用伫厝邻隔离，用食药的方式来处理。另外，指挥中心嘛宣布修正防疫指引，开放卖场甲百货公司会当试食，化妆品甲保养品嘛会当开放试用。记者综合报道。伫咧旧历的过年期间，有真侪人会返来台湾，政府也当咧思考防疫旅馆的问题。指挥中心当咧研究讲，过年入境的检疫措施，可能对本地10天加4天，可能会改做是7天的集中检疫加7天的居家检疫，会改做是7加7，是因为有真侪人订无防疫旅馆。若准改安尼做，上无会当增加1万人入境。这个方案若准确定啊，会伫咧这礼拜就来公布。关于7加7的部分吗？我们目前还没有收到政府的任何的公文公告哦。是的。防疫旅馆的电话接袂停，因为春节回国的人真侪，即马传出防疫要为10加4改做7加7，互医务人员无用甲变过。立委是一直关心防疫措施的变化，因为有国外民众想要回国，抢无防疫旅馆，伊斗3天订房，才发现讲，敢若剩一间12000的房间，若做一家伙4个人转来，安尼10天算落来都要10外万，一直讲团圆的代价伤大。一个房间4500块，如果2个人一间，一家4口回来，马上就是要花掉10万块。考虑到相关的一个代价了哈，所以我们会让同行的家人可以同住在一起，或多人房型也可以，更多的人。卫生部长陈时中是讲，合作伙都来加速大斗阵，费用有淡薄帮助，只不过面对检疫措施一再变化，业者也真无奈。原先都已经安排好之后，势必现在全部打乱。那我不知道是说12月还会不会有新的政策出来？那这样子的话，对我们后勤工作来讲，真的应该是说累死3军哦。对于检疫有希望放宽做7加7，指挥中心是讲也搁伫研究，也强调调整做7加7，至少会当搁增加1万人。即使我们做了10加4的这样的扩充，那似乎还有一些人没有办法订到房位哦，所以我们才会有这个
在另外的7+7的部分来做考量。我们特别挑出当中病毒量比较高，也就是 CT 值小于25，小于等于25的个案来做分析哈。其中有32位是有符合这个刚刚讲的8种疫苗的完整接种哈，30位哈94%都是在7天内哈就已经可以用这个症状或者是用检验的方式发现。为了因应过年规定人要回来，关公局为11尾嘛推设防疫旅馆查询平台，用电话来显示状况，亲像红色代表无空房。关公局是讲，民众会当透过电话来了解各县市房间的状况，选定房间较侪的所在来订房。记者综合报道。总统蔡英文今早起有伫总统府接见美国参众议员访问团，这个访问团下晡要去到国防部拜会。不过，这回见面的重点双方拢无讲清楚，外界也伫咧推测讲，可能是和经济部也甲国家安全有关系。外交部表示尊重人客意愿，相关的资讯会找时间对外说明。7早起要10点，美国参众议员访问团为凯达格兰大道去总统府拜会总统蔡英文。根据了解，访问团可能包括美国共和党籍的参议员约翰柯林、汤米多克维尼、麦克克雷坡，甲美国众议员加克艾尼泽。因为约翰柯林甲几个参议员这个月提出台湾协助法案，其中包括修订武器出口的管制法，协助咱国对抗中国的军事甲外交压力，嘛，互这届来访问的目的受到关注。不过，针对这点，两国是拢无给讲啥。本案经台湾跟美国双方的协调结果，并且基于尊重访宾的意愿，相关的资讯我们会在适时另外对外说明。I will refer you to that congressional delegation. As you know, delegations from our Congress often do travel overseas, but we'll leave it to them to characterize their trip. 美国国会议员访问团嘛，伫下晡2点半去国防部，国防部互访问团特别的待遇，并无像一般的车座安全检查。国防部长邱国正嘛亲身去大厅来迎接。国防部搬去台地以来，公开资讯内底并无美国国会议员来拜访的记录。这个画面会当讲是头一届互媒体来公开。根据了解，这届是由参谋本部情报参谋处长杨正式来接待，而且甲中国军机最近对台湾威胁的情形讲互因了解。访问团差不多伫下晡3点40分左右离开国防部。这几个国会议员看到媒体伫翕，嘛伫车底甲镜头握手。了后，访问团登去饭店。这几个美国国会议员是伫初九暗时来台湾，搭美国海军一架 C-40A 行政专机降落伫上山空军基地，加上觐见总统蔡英文甲拜会国防部。中国批评安尼是违反美国一个中国的原则。已向美方提出严正交涉，要求美方立即停止与台开展任何形式的官方往来。美国国防部表示，国会议员访问台湾符合台湾关系法的义务。搭军机出访，嘛符合美国国会代表团的惯例。根据了解，之前因为疫情的关系，未少美国国会议员访问台湾的行程，不是暂停就是延后。即嘛国际疫情有较缓和，最近可能会有几个美国参众议员小连续来访问台湾。记者综合报道。空军的家基地伫10月会举行全世界头一团 F-16V 战机作战连队的行军典礼，会由总统蔡英文担任大阅官。国军今仔日早起要进行兵力预演，除了现有的141台 F-16战机会分配交予汉翔升级以外，也会甲美国再买66台 F-16V 战机，按算伫2026年会全部交货。到时阵，咱台湾就207架 F-16V 的战机，通好来防卫咱的台湾。A 声一大声，4架 F-16V 战机冲上天顶，兵力有演开始了后，1架 F-16V 进行单机的性能演示，精彩操作了后，互人看到第时一直学了。要发挥 F-16V 的优异性能，战机先是急速爬起去，随来在空中360度射咧飞。这操作技术真考验飞行员的功力。空军18要在家己基地举行全球头一支 F-16V 作战连队的成军的典礼，由总统蔡英文亲身来主持，初10时举行兵力午宴。尤其 F-16V 它可以9个机的小转弯，几乎就在机场里面就完成转弯了。那么大的速度，然后那么小的转弯半径，飞行员承受的肌力非常的大，这个要非常成熟的飞行员，飞行技术要非常的精湛。空军现有141架 F-16交由汉翔来改造升级，后一批改造60架，预计2023年全数升级为 F-16V。
另外，国军也向美国采购66架 F-16V， 总计2026年全数来交机，咱国拥有总计207架 F-16V， 数量是亚洲第一。军办甲车甲军用卡车车12时开伫市区的街路，国军这礼拜进行战备酒操演。机动部队一路开往台南的喜球海埔，进行反定流的作战的整备。另外，共军再起派出多架主战机进入咱西南空域。中华民国空军广播，位于台湾西南空域高度7200公尺的中共军机注意，你已进入我 ADIZ， 影响我飞行安全，立即回转脱离。其实我觉得就是谁还不在自家院子里转一转那种感觉，就是我们的领土，一种沉默的宣誓。中共继续对台文攻武吓，用是军事被迫最近打出射导巡航宣传片。回应员讲，射台湾的行动是伫射家己厝的顶。对此，张延廷分析，中共采取认知战，除了灌输军人武统的思想，也经由媒体事实来保宣传，民众必须爱提高警觉。记者综合报道。14月18日特别进行4大公投案，中国国民党是划4个同意，民进党是划出4个无同意。国民党公投青年民主战队伫今仔日宣布组成，面对着宜兰县长林姿妙反对重新启动核试场，敢会影响到其他人的思想呢？国民党主席朱立伦说是无甲话讲清楚。穿白衫甲牛仔裤画口号，在国民党主席朱立伦的带领之下，成立国民党公投青年民主战队，要诱惑甲少年人的支持。国民党推动公投4个同意，不过共党的宜兰县长林姿妙公开反对重新启动核试，叫做头一个表态公投3个同意，一个无同意的拿赢县长。国民党的目标是4项同意，但是我们党的政策是2项是我们国民党提出来的，2项是民间团体提出来的，2项我们全党一致全力推动，2项我们尊重协助支持。所以对于另外这2项民间团体的或有不同意见，我们表达尊重。林姿妙的表态敢会引起党内连锁效应？对内朱立伦的态度是真纳软，不过对外伊是真呛。13日头一场公投意见说明会。因为不满民进党派代表决定换人，而且甲蔡英文下证书，讲要来辩论。行政院长苏贞昌嘛输人唔输阵，佫甲抢走转去。用马来比喻人的是国民党，还分上下的也是国民党。我讲马听不懂人话，朱立伦不服气，请他带出来让我看看哪一只马听得懂人话。民进党要拼公投4个无同意，中执会通过5800万的特别预算，至少要办300场的说明会，要来阻挡公投通过。因为国民党是全力要推动公投通过，12月18日4大公投就要来举行，那这个攻防是愈来愈激烈。记者综合报道。台积电确定会伫咧高雄设厂，地点就景伫中油高雄的炼油厂一个旧厂区。这个土地的污染整治时间也对17年缩短到2年半。针对着台积电要来到高雄设厂，有真侪人认为讲会当带动地方的经济。不过也有人烦恼讲来到这个所在设厂房，电脑互附近的厝价变悬，希望市政府甲相关的安排讲清楚。远远看去，会当看到中油高雄炼油厂旧地址内整治工程正伫进行。因为台积电初稿证实，要伫这个所在起7奈米加28奈米制程的前原厂，一定明年动工，2024年底开始生产，希望会当伫明年中提供差不多29公顷的初步用地。我们的处长、副处长级都进驻在现场，就看整个现在污染的整治状况啊。到目前也是进度有稍微超前。要运作50年的旧炼油厂，要变做前原厂，土地污染整治的时间，原来爱赶进度，为17年缩短到2年半。市政府讲规划6大区来分区整治，以它的土地面积弹性运用来看，所以可以同步进行相关的土壤的这个挖除跟它的这个堆置，然后进行整治。环境专家是讲，用热脱壶水洗这个工法确实会使成功，不过费用会较贵。环团是烦恼热脱壶这个工法可能会造成二次污染。就我了解，现在的土壤污染可能还是要用烧啦，用各种方法去处理它嘛，所以也有可能会产生空污的问题。环团是讲，市政府应该将整治工法甲配套讲清楚，消除大众的疑虑。不过台积电入来，除了前期的整治，半导体业水电供应嘛是一大考验。特别是今年5月，全台湾早经过大欠水，虽然单机卖真有信心，不过专家是讲，市政府要有配套，以防万一。
它就排挤了其他的用水，所以我还是建议其实北高雄应该要建一个类似像那个凤山溪那个再生水厂一样，因为把一些污水然后变成是再生水。除了环境政治甲负担问题，台积电原来有关房价，特别是台积电附近的南仔坑甲左营，薪水对袂到房屋的计价，也互少年人烦恼厝买袂起。担心到那个之后未来会面对房价会年轻人比较没有办法下手。就看到它的房价一直往上飙，然后就根本就追不到。虽然前期有一寡问题爱处理，不过台积电会当创造的价值原来真惊人。做半导体的其中一部分，南仔坑会当吸引更加侪供应链相关的厂商来高雄设厂，创造就业机会，带动产业发展。这原来是真侪市民虽然讲烦恼房价这个问题，也是期待台积电会当入来。记者综合报道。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东北季风加上华南水汽刷向东的影响，雪山主峰行透早落今年头一场的雪，而且玉山甲合欢山也拢伫咧透早时阵落冰雪啊，上山要看雪民众是拢感觉真欢喜。雪霸国家公园管理处表示，今年头一场雪来了特别早，初十的时阵，雪山的温度降到0度以下，加上水汽充足，早起6点左右就开始落雪啊。中昼过后雪就停啊。合欢山透早7点过的时阵，也落今年头一场的冰雪啊。玉山的时阵，伫透早也落冰雪啊。也要提醒民众讲，这山区的步道是淡谷骨，就爱特别注意安全。台铁有一台 EMU900的区间车车厢内面冻咧漏水，背出是水墙同款。经过调查是排水孔塌掉咧。不过今仔日却表出讲，这车厢内面所使用冷气竟然是中国货。台铁表示讲，伫咧交车进前就知影讲这冷气是中国货啊，也因为讲这冷气毋是主要的设备，无法度要求厂商卖用中国货。8日早起，台铁这台新型的 EMU900型区间车出现那水墙同款漏水，互坐车旅客真意外。台铁会动车厢现代落体公司拆解空调检查了后，发现排水孔伤细孔塌去，无法度排水，列车哪行哪海，为通风的所在溢出来。这个空调系统是中国厂商制作的。形式测试的时候，我们会看到它的那个形式的厂牌，还有测试的内容。这个我们没有去限定说冷气机不能是的大陆的东西。台铁讲，当初签约时阵，敢若议定主要的设备袂使中国制，不过空调毋是主要的设备。检视 EMU900型列车的设备供应商，转向给辅助电力单元列车控制监视设备，拢是韩国原厂现代落体，主要的变压器甲真空断路器拢是日商。这届出问题的空调系统是中国上海厂商，另外门板甲门机设备也是中国制作的。台铁签约的时阵有建议会当加使用台湾的设备，不过无强制约束力。交车进前就已经知影有部分是中国的设备。台铁产业工会嘛讲，新车漏水毋是头一届，员工嘛甲国外有同业交流过，港铁顶个月原来有类似的状况。我后来再回去询问的时候，的确好像不是第一次有这个状况，对，所以我们也才会再回去看说是不是有之前也有其他同业有这个情形，那发现香港那边也有类似的状况这样子。产业工会讲，员工传出香港嘛发生漏水的列车，甲台湾 EMU900型列车是同一厂商，不过也无得到证实。工会是呼吁铁道局应该以监理单位的身份，赶紧介入调查，查清楚漏水是毋是系统性的问题。记者综合报道。日本和台湾最近拢发生伫咧列车顶头嫌犯想要乱杀人的行为。台北市警察局和台北的捷运公司今仔日就进行模拟演练，希望会当增加工作人员的应变能力。看什么？我追你啊！两个查甫人一直要弯起来，捷运顶面愈讲愈激动，看到边仔人客一直退后，车门一直开，所有人赶紧走出去。车厢内底提倒出来，警方用棍仔甲盾牌警戒，可能无效，只好使用电击器甲人制服。小姐，我请你喝酒好不好？先生，你干嘛？我不认识你。相关伫捷运，这查甫人一直要甲人砍，人也毋捌伊，行出车厢，敢若情绪失去控制，提出汽油对家己甲地板一直淋落去。警察看准时机，来甲你压起来。
原来这拢是演练，由台北捷运进前12点钟内底连续发生2件提刀山事件，日本国连续爆发京王线特急列车随机的杀人事件。另外，九州的新干线也有人放火伫小伊啊，即讲台北市警局特别对着突发事件来进行演练。那针对这个突发的随机杀人案件，那本局做这个充分的演练，那也针对抛射式的电击器来做一个对同仁的集训。一旦捷运警察可能无效，就提出抛射式的电击器，互嫌犯暂时失去行为能力。这个了解，这是捷运警察基本的装备，更加要强化在真实空间制爆的能力。针对持刀涉嫌恐吓的部分呢，案件数目前是11件所以以常态性来讲的话因为逐年的捷运警察的这个警力数的提升，所以相关的案件事实上数量并不多。根据统计，2014年发生电击事件了后，8节陆续出现11件夜刀涉嫌恐吓的案件，多数是精神无正常，尽管无达到重大的危案事故才顶级，不过就惊随机攻击事件重演，警方全面来提高戒备，希望卖予捷运安全出问题。记者综合报道。欧洲的疫情当咧探第4批，而且这个保加利亚、罗马尼亚甲罗西亚，逐天的死亡人数拢一直升悬。不过民众却是拢无爱注疫苗。另外，伫法国这礼拜为着病人数拢比顶礼拜是增加4成。总统马克宏昨夜宣布讲，老大人若对后个月开始要坐火车、无人机，拢爱提出有注第3档疫苗的证明。法国西部的港口城市圣纳泽尔的注射中心，医护人员有注意到第3期加强检的需求变较侪。L'efficacité du vaccin, faisons-la, même une quatrième si il le faut. 伫高计65岁以上抑个高风险族群的人开始注第3期预防针了，10月医疗人员也开始注，11月初全国330万人。做过第3期预防针，不过政府也是强调资料无够。12月中开始，65岁以上的族群去餐厅、坐火车、飞机，拢爱提出做过加强针的健康通行证。法国总统马克宏最高的电视访谈中也强调，伫过去1个月来，法国感染数快速增加。L'augmentation de 40% en une semaine de notre taux d'incidence et la remontée des hospitalisations sont des signaux d'alerte. Des 6 millions d'entre vous qui n'ont encore reçu aucune dose de vaccin. Vaccinez-vous. Je rappelle qu'une personne vaccinée a 11 fois moins de chances de se retrouver à l'hôpital en soins critiques. 巴尔干半岛国家保加利亚加罗马尼亚也无啥乐观。保加利亚初到1天就新增加死亡334例创新高，是欧盟注射率上低国家。第二，对政府长期无信任、总共的资讯，也有政客加专家所发生的矛盾信息影响下，只有那30%的成年人做过2期预防针。罗马尼亚初步通报1天新增加死亡273例，首都布加勒斯特大学病院的死亡人数也快速增加，太平间的死体拢囤甲满啊，医疗体系强要崩解。伫咧欠缺对疫苗的正确认知下，完整做过预防针的比例只个那39%，比欧盟27个国家平均的75%差真多。Aici este marea problemă că nu înțeleg nici că cel mai simplu este să se vaccineze. 疫情一直拢正严重的俄罗斯，要注射卡关的情形，民众无信任因家己所研发的斯普尼克疫苗，做过2期预防针的比例到即马也无到35%，最高通报1天新增加死亡1211例，搁再创新高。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本地伫咧白罗西亚的中东加非洲移民进刷开始走去波兰加波兰的边界啊。波兰指控白罗西亚甲移民当作武器来锁断欧盟的边境，因利用这款的方式要来报复欧盟对白罗西亚的制裁，而且幕后的总价人就是罗西亚的总统普廷。面对着这款的情形，欧盟也决定要对白罗西亚提出制裁措施。真上期移民摕沙条想要砍断围起来的铁线网啊，对面是波兰的军警，因是摕化学喷雾想要阻止。这个礼拜，几落千个原本伫白俄罗斯境内为中东地区来的阿富汗加非洲的移民，雄雄煞走入这个国家加波兰的边境，想要过去。一寡人讲，因唔是要去波兰，是要去德国生活。Băia, чому закриті та була? Я йду в Германію, не йду була. Всі люди не йду була. 因为两国边境目前敢若摄氏零下的气温，移民当中有一寡负责人甲囡仔，真侪人袂冻寒不幸死亡。
波兰总理莫拉维茨奇初九亲身去边境视察，搁伫国会强调，白俄罗斯把移民当作棋子，想要发动移民战争，制造动乱来报复欧盟对白俄罗斯总统卢卡申科恶劣人权记录的实施制裁。幕后塞索的就是俄罗斯总统普廷，这原来是波兰脱离苏联30年来俄罗斯发动上界大的攻击。One są rozłożone w czasie, ale to właśnie ten ostatni atak Łukaszenki, który jest wykonawcą, ale ma swojego mocodawcę i ten mocodawca jest w Moskwie. Tym mocodawcą jest prezydent Putin. 波兰已经调派超过1万个阿兵哥去边境，也讲有可能要用武力来解决，而且即马还有上万个准备前往边境的移民。欧盟批评白俄罗斯挑工甚至引导境内移民集合伫波兰边境，这都是罗马帮派做法。卢卡申科是颠倒批评欧盟对白俄罗斯发动混合式攻击，所以也无理由爱替西欧国家处理这移民问题。佮经过波兰，唔通挑故意要来挑战。不过，欧盟27个会员国也话要达成共识，要对白俄罗斯政府官员加国营航空展开新一轮的制裁。公视新闻金元庆编译。伫咧10月底，统一集团有一种泡面，才起价一起就起一成瓜。就超商的通路表示讲，未等也拍算要起价啊。公平会主委表示，公平会有一个防制认为操作不计小组会来监测绩效，目前是还未发现到做伙起价行为。立委出来提真侪泡面，讲伫最近真侪牌子的泡面拢伫咧起价，而且起真侪，超过1成。要求公平会调查是不是联合的行为。你认为53涨到59，涨1成多，这样子是合理的吗？市面上的价格也非常的分歧，没有看出是大家联合一致说好要一起涨价。公平会讲，泡面起价只是个别厂商伫咧起，并无联合的行为。不过自10月底开始，统一集团的泡面满汉大餐已经第一个起价。自53块起到59块，起超过11%。味丹的泡面味味一品，根据超商的通路莱尔富讲，已经接到要起价通知。11月17开始，会自53块起到59块，也起超过1成。也若味力食品是还未公布泡面要起价计划，不过外界认为，因为泡面一度赞，恐惊无偌久了也会得起价。小的物资呢？没有一件，我看没有一件查得到的。他要联合的，合在一起去讨论价格的情况，本质上就会比较少。那我们要去认为有联合行为，一定要有很具体的事证。因若最近全联收购当润发，也个家乐福收购案，那是合并成功，是不是影响市面上的绩效，出现绩效垄断的情形？公平会讲是也未收到合并案的申请，强调会密切的观察。水平的结合，它的市占率、营业额如果达到公平交易法的第11条所定的门槛，需要主动跟公平会申报。这个案子还没有进来哈，可会依据结合的内容那当事人的在市场的占有率。公平会讲，业者若是提出合并案的申请，会依照程序进行实质的审查，包括市场的占有率、对整体经济影响的好歹，一个是不是对产品的绩效有不利的影响。记者综合报道。CPTPP 的新员工纽西兰针对台湾要申请加入 CPTPP， 因内部一部长表示，若准有新的成员要加入，拢保持开放的态度，欢迎英国、中国甲台湾申请加入。今年 APEC 经济领袖会议由纽西兰担任主办国。伫商部长会议结束了后，有媒体提问：纽西兰是不是支持台湾加入 CPTPP？ 纽西兰官员表達立場，強調秉持開放態度，歡迎各國申請加入。Of CPTPP have always been open to accession by applicants. I think we've all welcomed the applications by UK, by China, and by Chinese Taipei. 行政院政务委员当时也担任经贸谈判办公室总谈判代表的郑正中表示，加入 CPTPP 需要所有成员国同意，不过有中国做了立会变数未少。不过台湾优势是法规甲国际有接起来，是符合 CPTPP 高规格自由开放的经济体。就算部分的会员国立场亲中，不过不是反台，台湾立会机会也是真悬的。
CPTPP 它就是希望能够找到更多愿意接受高标准、愿意遵守它的承诺的新成员，来扩大它。在这一方面，台湾是站在很有利的位置。不过，学者认为 CPTPP 冲击袂马上来反应，反倒当时咱无多加入的区域全面经济伙伴协定 RCEP。因为明年1月7日即要生效，会员国更加多，除了东协的10个以外，也有日本、中国、韩国等，规模大约占全球3成以上。台湾的石化、纺织、机械产业是首先受到影响。石化、纺织、钢铁、机械，这一些在东协，因为关税相对是比较高的，我们在当地的市占率呈现一个逐步下滑。那 RCEP 的一个形成，势必会加剧这样子的一个竞争压力。学者表示 ，RCEP 由中国来主导，台湾无多加入，厂商已经由三角贸易来解套，不过对台湾的经济成长会有短中长期的影响。另外 ，CPTPP 规格更加严格，要求产品甲原料拢必须来自会员国，三角贸易恐惊行袂通，所以加入 CPTPP 对台湾国际贸易的发展是非常重要。记者综合报道。清大校友会甲中国厦门市政府，还佫有北京清华大学做伙伫新竹的清大有设一个清华海峡研究院新竹办公室。教育部长朴文忠早起表示，将有派人去清大调查，做办公室互因的自强工业基金会牵涉到违反到两岸关系人民条例，将要搁再要求所有学校拢爱重新检讨。清华海峡研究院新竹办公室传出违反两岸条例，教育部找到甲跨部会专案小组来到清大调查，初步判断向清大说育成大楼5楼空间的自强工业基金会，将空间搁再说予厦门清华海峡研究院，而且代管空间已经违反到两岸条例，而且经济部裁罚。第一个学校跟相关的办理主体并未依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提出申请，而实际上的作为是以中国相关党政军所组成的组织来做相关的合作事宜因若清大敢知影这件代志，甚至是实际参与，教育部讲搁爱向清大来厘清，为着避免搁有类似的情形，教育部初稿嘛搁再发函予大专院校，爱清点甲管理校内走人的空间。对教育部要全面清查大专院校敢有类似的违法的情形，前大科大校长廖庆盈是表示，其实所有的校长拢愿意配合国家的政策，无人会调工违法。不过政府对清大的处理方式，会予其他的大学伫两岸学术交流方面，唔知要安怎做。几年前还是鼓励两岸学术交流，那现在突然变成我们做的一些事就是错的了。虽然教育部说只要是纯学术是 OK 的。可是什么叫纯学术？这个都是很难界定的。另外，学界嘛有人咧质疑，教育部安尼做会去侵害到学术自由。针对这件代志，潘文忠2届来强调，学术自由袂当违反到法律。记者综合报道。国家摄影文化中心和国立台湾美术馆，甲1930年到2010年之间，本土摄影家的作品内面，有350张的作品出来，希望对台湾的地质、人民生活到社会运动，拢会当互民众知影，建立出咱对台湾的了解甲模样。加入来登南区，就通看到互云海包围的玉山，水阁壮观。这是曾明景老师1986年翕的作品。一张一张的古相片，展现台湾所在位置、人民的生活甲祭典。台湾是感觉是很多种族在同一块台湾的这块土地上，大家一起和谐的生活的感觉。反除妓运动第一遍台湾走上街头，山地少女被卖到那个黑街去卖春，很残忍的一些人口贩子就把它卖走这样子。伫新闻界做30多年录影的蔡明德，讲起这张1987年华世界人口买卖问题的相片，伊的记忆悠远真深。当年记录社会运动的录影家柯碧欣，街头人民的系列作品，也展现台湾数十年来环保甲民主的议题。透过影像要来传达台湾的模样，当然是毋是有够？这我是还阁无遐有把握啦。透过影像会很容易跟读者或是人民取得共鸣啦。
我感觉过去的台湾有一种温暖啦，有一种虽然讲安尼辛苦啊，讲无啥物钱，不过你看阮景出来的相，大家拢笑嗨嗨，大家目睭拢足有精神，我感觉这嘛是咱这相内底要带大家看的。国家录影文化中心和国立台湾美术馆对1930年到2010年的典藏相片内底取350张，希望众人透过无共世代本土录影家的目睭，看到台湾丰富甲多元的模样和展出。记者阿敏珍、曾派文台北报道。伫咧新北市新增的国家电影视听文化中心，12月17特别开幕咯。内面的电影院的设备是特别讲究，对70中昼开始开放民众会当上网络登记，伫咧正式开放进前就会当免费入去体验。加入电影院左右两边天棚顶都有真侪音响设备，这是国家视听文化中心伫新增新设置的电影院。这个电影院的音效设计顾问是音效大师杜笃之，会使提供丰富的音效体验。电影院它最主要就是还原当时录音室录制的东西，就是预期观众应该要听到这样子的效果，但是很多电影院其实做不到。国影中心表示，希望金马奖等国家级的奖项会使把这当作评审的所在，提供上好的评审环境。70开始嘛开放民众线顶预约，透过中心安排的放映活动免费体验。走过1980年代那种残缺的、听不见的、恶劣的一个观影环境，想讲的话，充分在这个环境中讲出来，其实是一个国家规格的影厅应该提供的基本服务。杜笃之表示，国内嘛有别的电影院采用同款的设置标准，但是常常因为欠缺保养、调整等等，落尾效果就走进去。未来这个电影院的效果维持，嘛是一项真大的挑战。记者郭冠长随新北报道。屏东古早的薰草场2冬前开始重新整理，即马改号做个是缤纷1936文化基地。第一阶段会先开放到薰草馆，一个客家馆、所谓体验馆，年底进前会来开幕，带观众朋友做伙来看。屏东薰叶草嘛是全台生产规模上大，也是目前全台设备保留上完整的加工厂区。屏东县府也伫2018年向文化部争取到3亿7千多万的经费，要来征收这个所在。经过3档的研究，决定甲这加做屏安1936文化基地。屏烟1936文化基地最主要是因为它是屏东烟厂嘛，然后是1936年启动的我们把这个历史的一个概念把它注入进来。屏县府文化处长是表示讲，这个基地会以屏东的多元文化为基础，甲伊起做一个博物馆，内底包括薰叶啊，也佫有客家和原住民的专业研究，佫有典藏。未来屏东美术馆也会伫遐。烟叶博物馆以外呢，我们还有这个客家的这个博物馆，还有原住民的博物馆，那还有2个这个特展空间。那这个特展空间呢，也会打造成全台湾第一个这个数位沉浸式的一个体验空间。屏安1936文化基地第一阶段会开放屏东薰叶馆、客家馆、所谓科技体验馆，佫有商业展览空间，有计伫年底开幕。未来专区启用了后，这个文化基地会串联屏东演艺厅，佫有屏东大学，成做屏东市中心的艺文好所在。记者综合报道。台湾的铁路七甲村只剩2间，目前有1间伫咧彰化关林，关林这间已经放咧远真久啊。市公所也想要利用这个所在活化再利用，不过主管机关铁路局说是无钱通好处理。即马交通部观光局有一个地方旅游环境营造计划通好申请，希望透过这个计划看敢有法度来改善无。有45年历史的湾林铁路七村，就伫咧台铁高架化铁轨路边啊。已经伫遐用真侪年啊！湾林市公所即马提出修复的计划，按照甲中央争取预算，打造历史文化园区，让民众了解说以前真正古商到底有什么作用。像以前老做一些火车头，不管是那个蒸汽火车也好，做一些车厢也好，老旧车厢来这边摆设，能够成为一个真正一个铁路园区。1976年起的湾林铁路七村，嘛号做湾林入库，是迄当阵放七个所在。80年代中山高速公路开通了后，铁路运输的成本提悬，这个七村敢若用7年都无搁使用。彰化县府2003年改登录做历史建筑，要暂时加做文化艺术展示空间。
不过接续就肯伫遐咧用一直到大。2014年铁路高架化了后，重新规划沿线的空间。这个设厂的管理单位目前是铁路局，若要活化这个空间，目前还无相关的经费。不过即马可能有机会啊！交通部观光局每年编列体验观光、地方旅游环境营造计划，总预算是5亿。欢迎地方会当提出计划来争取这个经费。可以去考量看周边有一些景点，他们是需要去形象，例如说旅游环境整备，然后景点彼此串联串接到这边铁路补偿，所以他们可以提一个这样的计划。文资局这边呢，去年有特别核定这个整个大概680万，协助地方先针对这个漏水的问题来做一个处理公所对这个园林谷仓，其实他们非常的积极，作为我们彰化县政府的乐观其成文化部686万的预算目前已经拨落来，会先紧急提供予建物的征收。接续市公所会积极提出计划，来争取交通部9000万的预算，共同替地方文化建物无伫使用的问题来找出解决的方法。记者综合报道。真侪自闭症患者拢有无共款的灾难。伫屏东胜利之家，就一位少年人，号做林贤成，伊本身就是重度的自闭症患者，不过伊真够斗图。胜利之家即马也协助伊做职业训练，希望利用斗图的才能靠家己趁钱。甲一片一片的片仔斗做伙，桌顶是2000片的斗图。林贤成真专心，看起来嘛真享受。伊是重度自闭症，袂晓甲人讲话，斗图是伊上爱的代志。刚开始的时候，就是双脚因为一直跳嘛，他不喜欢这个活动，他就一直跳，变成他会有淤青。那爸爸就觉得你奇怪他为什么会有淤青？那后来我们发现到这个时候，他拼图的时候，他会很专注在那个地方，也不在于弹跳。然后也不会发出声音。原来林贤成对细汉就爱耍斗图，国校6年要开叠偌钟的时间，就完成1000片的图。即马2000片、3000片的图拢唔是问题。伊来到胜利之家2冬外，教保员发现伊对图像敏感，就利用斗图引带伊进步。不过上1000片的图拢真贵，就想着会当叫伊甲人斗3工斗图。既然有迄代课拼图这个行业，我讲那安尼伊个汉尼亚爱讲拼图，爱做拼图这件代志，然后就想讲，那无咱来试看卖啊，看敢会当，互伊有一个甲伊这个兴趣，甲伊的未来职业当结合。即马林贤成已经开始接客户的案件，会当靠家己趁钱，互因有机会学习照顾家己，嘛会当减轻家属的负担。记者陈亚文为做屏东报道。伫咧云林古溪有种真侪笋仔，桂林社区骨兰溪前开始推广黄金山椒鱼，受到民众欢迎。桂林社区最近有韩国校仔，也阁有社区合作做伙拍笋干，再制作这款真有特色的山椒鱼。桂林黄金山鱿鱼这是用什么做的？笋子。云林古溪黄金山鱿鱼在地方的推动之下，已经变作是桂林社区的特产。所讲的黄金山鱿鱼，就是甲拍打的笋干铺平、切丝，才定做伙特色农产品。因为制作的过程真高工，佫需要看天公伯的配合，山鱿鱼才会当顺利出产。迄爱拍个直啦，爱这骨爱好啦，这爱条好来拍啦。有这这日头有咩？咱才拍会水。若要做山鱿鱼，就要爱4-5工的。当年桂林社区拢会办山鱿鱼活动推行销，趁今年桂林国小也甲社区配合，对长辈一步一步做为体验拍笋干的工课。虽然过程有影辛苦，不过这学生也真期待，家己手工所拍出来的笋干会有虾米款的好滋味。就觉得以前试过的人就会觉得很辛苦，然后就是也觉得很开心，可以能一起体验，就期待可以吃到自己做的。咱要用传统古法来做，是做高工，成本真正足贵。互囡仔知影讲物件无简单咧做好，而且这好品质才好，所以互因一个爱护师傅的观念。桂林社区的长辈多数自少年时代就开始做笋干，有的拢已经是做50年以上的熟手。除了教学生安怎拍笋干，了解笋仔的特性，因更加望讲会当甲地方的智慧甲技术传承落去，互少年辈体会到早期先人奋斗的精神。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台东的达鲁马克是卢凯的传统部落，不过伫咧50多年前一场火灾造成真侪人死亡，传统建筑物也拢烧了了。
部落的少年人伫咧2018年加入小米福建计划，那重新种传统的作物，也甲豆豆甲这个部落文化找到回来。规个过程拢去放翕到纪录片，也伫今年受到纽约电影奖的肯定。甲土马整理好好势，色啊压落去。台东达鲁马克的少年人要为种色啊开始，展开部落文化的中建之路。接头目工作的，就是族语讲甲无啥练灯的古昌红，伊毋望种色啊变作是部落的产业，也推广部落旅游，创造地方欢迎。伊讲这个过程有真侪人有意见，坚持落去，都是希望少年人会当回乡工作。如果能够在自己的部落里面，把部落的一些所谓的跟经济这一块，把部落顾好，让外面朋友能够一起来分享我们这样子的一个文化传统，一些旅游这一块是现在部落可以做的。纪录片《找找达鲁马克》由林务局出品，将古昌红甲族人种植传统作物色啊，这个过程拢记录落来。虽然捌拄到考验，也捌互鸟仔耍转去，不过最后总算顺利收成，种植的面积也一直增加，也表现族人甲土地真密切的关系。对我来说，比较大的意义在于土地的跟人民之间的共存的那种关系的延续。他们不希望说将来他们的族人小孩长大之后，那些传统被遗忘了。本片伫今年7月得到纽约电影奖当月最佳纪录片，导演是希望传达部落处之有道的永续精神。呼应林务局最近持续推广维持的里山地景加实践里山生活精神。记者综合报道。秋天是鸟仔渡冬进前搬山的季节，伫新竹的香山地区的南马地是北台湾上界大的海边湿地，生态资源是真丰富，逐年拢有真侪鸟仔规只经过，食做休困点，嘛吸引真侪爱看鸟仔的民众来到这个所在欣赏大鸟。翕相机准备好势，专心看湖面有出现什么鸟仔。新竹金城湖是东亚地区水鸟渡冬迁徙的半中途。逐年秋天，都有真侪民众来到这看鸟仔，现场还有专家为民众小解鸟仔的品种。我看到那个大白鹭啊，然后还有那个小白鹭，然后有一只大白鹭呢，我用那个望远镜看的时候呢，它就那个整个缩在一起啊，就感觉说好像是在缩在一起，很可爱的感觉。环境是还不错，天气又好啊。我也第一次来到这边。只是这几年来环境改变，生态常常受到人为破坏。专家提醒，都要保护环境，鸟仔才有生存的空间。就是说，有些地方的鸟已经，我们常去的几个场所看到的地方已经看不到那些鸟了。那原因还是要继续去努力去了解当中，在人类我们发展当中啊，做更多友善环境的这个，要有这种思维跟做法。今年总共记录着77种的鸟仔来到金城湖。野鸟协会提醒民众，若是来到这，一定要轻声细碎，才袂去甲鸟仔拍车惊。记者刘君豪新竹报道。伫咧比利时有一条脚踏车道设计了真特别，看起来亲像脚踏车徛伫咧湖中，亲像伫咧水底骑车同款，带观众朋友做回来看卖。车道的宽度愈来愈低，无偌久，脚踏车就亲像无细分海同款，穿过大湖向对方行。这条特殊的自行车道，在比利时东部林波省波克莱克自然公园当中，车道200公尺长，3公尺宽，用穿过湖的方式来设计。伫顶面骑车的时阵，视线宽度会下降到甲湖边同款，手若一寸，就用吸着水。Donc descendre sous le niveau de l'eau, c'est une sensation assez incroyable. Et alors on se trouve au niveau de l'eau et on se trouve au niveau des canards, des cygnes. Et c'est particulier et je pense que beaucoup de gens adorent faire cette expérience. Voilà. 这条车道自2016年开放了后，就数十名游客慕名来遮。大月时阵，逐天甚至有3500游客，实在12个钟，这列就全球100上赞的所在之一。除了体会穿过水面的感觉，当地自然景观也是吸引游客关心。林波省是比利时有名的脚踏车都市，当地铺设将近2000公里的脚踏车道，而且还佫一直增加。建筑师以无破坏环境的方式，互脚踏车道融入当地景观，互民众伫观光休闲以外，也兼顾生态。公视新闻徐焕玲报道。
看明仔载气象进前，要来提醒观众朋友，今仔日暗时到明仔载透早是上介寒的时阵，上低温度恐惊达到13度，也请观众朋友着爱穿好少。最近天气在变化，明仔载气象咱做伙来详细看。宜兰到新竹对14度到24度。 表列到云林对13度到27度，嘉义到屏东是对14度到29度，宜兰花莲台东对14度到26度，平湖金门马祖对15度到24度，预估未来3港气象。 感谢各位收看今日暗新闻，我是嘉豪，咱马仔同一时间再会。